我們有請林浩良小朋友上台同我們見下面先。浩良你好，聽聞你練你這個曲目練了一年是不是？是啊。你是不是一點都不緊張啊？是啊。為什麼不緊張那麼厲害啊？因為我經常見慣大場面，所以不怕。經常見慣大場面，所以就不怕了。媽咪在哪裡啊？ Hello。 Hello， 媽咪爹哋都來了是不是？好啦，你要表演的曲目你自己介紹啦。Suit manager， 系咪啊？咁啊，将个台交俾你噶咯，俾心机啦，好唔好？掌声鼓励，好啦。掌声，浩良小朋友，好犀利喎！佢真系一啲都唔惊我，见佢。